처치했습니다. 이 합법성이야. 내 제국에 더하기 딱 좋은 것 같네. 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. 적을 처치했습니다. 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. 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. 적을 처치했습니다. 일부러 쳐준 거야. 이길 수 있다고 믿는 모습이 귀엽잖아. 自己调整呀。 登山鞋吧。 아, 死了. 응? 오, 참, 牛逼. 这 赢不了, 就 赢不了, 呗. 有些谁 是 赢不了, 呀. 就只能自认倒霉吗？拍不到这种人，没有拍到对面去。我又不能让你队友拍的正常一点。 小丑不知道在干嘛。
적을 처치했습니다. 여긴 싹 갈아엎어야겠는데? 어, 回来吧. 이제 미래의 여왕님께서 전쟁을 떠나시는 分这种东西得看那个缘分，看运气吧，运气好就上，就你运气好，运气好把把排一些很猛的队友，排到很猛的队友不就赢了吗？就比如说我打排位，这几天运气就挺好。 把排到这种很猛的队友，四级的小丑，我操！一天。 不过还是打赢，一般连胜都会加隐藏分的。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大叔要把那个龙往他妈上面那个地方弹。 他不把那个波比往上面弹的话，那波比早死了。如果是没大，大招刚才空了。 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. 처치했습니다.
포탑을 파괴했습니다. 포탑을 파괴했습니다. 되었습니다. 포탑이 파괴되었습니다. 합사지입니다. 미쳐 날뛰고 있습니다. 我麦麦忘记开，那个新接的东西没必要带。没什么必要。应该是看人头，哎，还行，人头是辅助的，还行吧。人头是对面辅助的。ADC 人都不在，不知道这两个人，一个人在干嘛？那我这波连技能放的应该没问题吧？我这波技能放的，好像有一点问题。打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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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이협곡조차도이샤우칸이될거야완벽한여왕의통치
수치를 받는 영광스러운 제국. 这个地下直接走到我脸上了，真夸张。我还以为这个 ADC 他会从这个地方走，从这个地方走，结果他直接从这个地方走了。我想蹲那个蹲小丑的，中路我就不去了，没蓝子。好像还能拆。这我不就死了吗？又要死一个。啊，我就应该直接走了。我把这个信号全屏蔽了。我感觉我应该……哦，不对，拿条小龙吧。把他的野区给偷弹幕，弹幕，我看，打阿哥上，阿哥上还好吧？人呢？我操，人去哪了？我的剑姬直接毙！大叔，大叔，去死吧！
回家回家。我不知道这大叔到底在干嘛，谁跟得上他？我操，这大叔怎么没死啊？这么逆天！死哥也不知道在干嘛。我还以为这大叔死了。되었습니다. 믿으세요.
等大龙满。喜欢猜你。没事，之前还放个军神，不知道脑子怎么想的。如果是没大的，啊，我都不想那个，闪现 Q 二的，按错了。大龙又打不了了，这他妈这还有个小丑，不到九点不知道呀。我把这人到底在这里，在这里干嘛？一个在下面，一个在上面。秀啊！我操，真的是逆天！这个人也没有放 Q， 他 Q 去哪里了？这一 Q 不就拿了大龙了吗？我真的是逆天，我操！哎呦我操，这波操作有问题啊。哎呀好烦啊。我这波应该大刀给维古斯，不应该给 ADC 的。哇，真怕这个小龙给抢了，我操。哎，我想，这波想一直想的是杀 ADC， 其实我可以把威古斯杀了。终于结束了，我操！打的是真久啊，40分钟。
出一把怎么这么难呀？我昨天到现在没出。